博瑞爱的应援团，外加总图大笨鸟，遍寻不着那个他，就来杯珍珠奶茶。没问题，专注找寻那个他。我们可以在图书馆首页的搜寻框直接输入想找的关键字，或点选云端图书馆自动化系统，直接进入 Slim 系统，一样可以在搜寻框直接输入想找的关键字。这里可以针对几个不同的栏位加以限定，让我们来认识一下。左边的选项可以针对不同的资料类型加以限定，以下特别说明容易混淆的项目。期刊是指一整本期刊，找的是书刊层次的资源。期刊文章是指一篇一篇的期刊文章，找的是文章层次的资源。中间的选项可以针对检索词进行设定，我们以珍珠奶茶这个检索词来举例，如果选择字词不相邻，会找到珍珠与奶茶被分开的检索结果。如果选择字词相邻，会找到珍珠与奶茶不被分开的检索结果。如果选择开头以，会找到珍珠奶茶出现在开头的检索结果。右边的选项可以针对书目记录的栏位加以限定，以下特别说明几个栏位。标题相当于 tag 的概念，是图书馆员给这笔资料的主题关键字。所书号是一本书的主题分类号码，也是图书馆排列图书的依据，可以把相同主题的书聚集在一起。接下来说明什么是 ISBN 及 ISSN。 就像每个人有自己的身份证字号，每一本书也有独一无二的国际标准书号 ISBN， 每一本期刊也有独一无二的国际标准期刊号ISSN。 当我们实际查询，可以在左侧的调整检索结果筛选特定条件，也可以排除特定条件，使检索结果更接近我们的真实需求哦。